你好，你定做的这个机车用的那个特殊音效哈，我已经做好了哦。那现在跟你介绍一下，就是各个接线的接法啊。这个黑线哦，黑线这个黑线就是让你接这个按键开关，按键在这里，按键啊，这个上面这个就是防水坡的一个塑胶套子啊，就是这个线。就是接到这个按键啊，就利用这个来做开关就是开电关电压到 I 这边 E 这边就是开压到 O 那边就是关掉这个因为你要自己找地方去放嘛，我如果先把线接好的话，你就没办法，因为你在装的时候不好装因为这个接着就不好然后我现在因为我按键就直接给你，你自己接我现在没有接按键我就是把线接在一起，就等于是说它是导通的因为这个开关就是用来切，就是让这两只脚这个按键的这两只脚导通或是断开就是当成是开关我现在按键没接嘛，我就直接把线缠在一起，就表示它是已经是接通的等一下把它拔开，它就不能使用那我这里我还这个主机的盒子我还帮你做一个开关让你来选择音乐的因为我自己觉得蝉声不好听所以我就帮你再准备一个鸟叫声所以你可以用这个来切换，你要选择蝉叫声或者是鸟叫声这个是开电之前就要先选好开电之前就要先选好。那现在切到这边 I1 这边是蝉叫声这个是调整音量的大小声的开关你适当的声音量就好了，太大声怕说会发热所以说大概就是这样子就 OK 了你可以自己试看看因为我现在转到这样子就大概有110分贝到120分贝了然后这里是接喇叭的你这个就是用力把它插到底就可以了另外这里红黑线红黑线这边这个红黑线红黑线就是接到那个刹车灯刹车灯你是要刹车灯嘛？刹车灯的电源，刹车灯有分正极跟负极嘛？刹车灯红色的就接正极黑色的就接负极它的意思就是说，只要刹车灯有亮，就表示刹车灯的红色的正极跟黑色的负极有电嘛有电它就会叫这个就是这个红色的红黑线就接到刹车灯的正极跟负极红色接正极，黑色接负极不要接反了正极红正黑负这个记住这个线是接红正黑负。那我现在不是接到刹车灯嘛，我就直接接电源我接12伏的电源我等一下开电意思就等于是说我刹车灯亮了。刹车灯没有亮就表示那刹车灯的电源没电嘛它亮了就表示有电我现在我没有用刹车灯，我就直接接电让有电它就播放声音那这个现在当然电还没有打开了等一下我拿那个分贝器这个是分贝器不是荧幕怎么看不到那个数字看到了比较我这样怎么看不到我开灯这样子就有看到灯太亮了会反光这样子这样子就可以了然后现在这个表示说开关已经打开也就是这个开关已经切 on 了，已经切 on 了，切到 I 就是 on 了如果说有接的话，它现在是没接，我就用线把它缠在一起，等于是说它已经 on 了现在刹车灯亮
刹车灯那个电源关掉，就等于刹车灯灭掉啊。如果说我现在让它叫啊，我把这个线拨开，就等于它是电源关掉分开就等于是电源关掉电源关掉当然是不会叫了嘛，就接在一起，又开这个以后你就要我现在是用手去接你自己再接到这个开关就是一条线焊一只脚，焊接在一只脚2条线就2只脚都焊上去这样子就可以控制它的 on off 那现在我要把它变成那个鸟叫声鸟叫声，我还没开电之前，那就是说刹车灯还没有亮之前，你要先切过去现在变成鸟叫声。关掉这个就是我之前为什么跟你讲说要用声音比较尖锐响亮的声音，你听起来会比较大声比较清楚所以为什么我一直建议你说蝉声可能不会，就听起来感觉你分贝器上面看还是有到将近120左右了可是可是你听起来还是觉得鸟叫声感觉好像比较大声就是这个意思就是那个声音档案你要选择就是适合的本来就是像很多警报声或者是像喇叭，它就要挑那种声音比较尖锐的，那个才有警示，就是大家听得比较清楚你如果声音闷闷的闷闷的就比较不清楚这个就是这个原因这个你自己去选择，因为我多帮你做一个鸟叫声，你看你是选择切到E这边就是蝉叫声切到 O 这是鸟叫声这个还没有上电之前就先选好你在它叫的当中你去切换它是没有作用的这个音量你调太大声它会破音了就刚好就好了就是大概是这个意思大概就这样子这个是接按，黑色的这一组件是接按键红色的这个这个是接电源，红色接正，黑色接负，不要接正负，不能接反的大概就这样 OK 好。